秀水，靛蓝色的天，白白色彩的壁边，池中细汉狗仔底彩色的网，水内底影浮浮沉沉，一粒水泡，一款人生。这首诗吼，其实是我到迄个希腊一个离岛，圣多里尼岛，啊，踮伫即个里下内底。啊，踮伫希腊内底，因为阮去是下晡时嘛，啊，所以走出来外口游泳池游泳，游泳了呢，啊，我想着讲，细汉时我拢伫沟仔底咧受罪，较早我伫海口吼，啊，拢伫沟仔底咧受罪。啊，即款呢，即真清气的即、這个啊游泳池内底吼，啊，有迄水泡一粒一粒，我就想着讲，欸，咱讲梦幻泡影，啊，所谓梦幻泡影，就是讲人生的有真侪有真侪啊，会过去的，啊，会让咱想起的代志，啊，所以就比如讲一粒水泡，一粒人生，啊，就人生有足足百百种，啊，水泡嘛。不同款的这个形状安尼啦。那老师请教一下，在创作这一首诗歌的时候，跟台湾的扣连，一方面是讲到小时候，童年记忆。我想童年记忆是创作的源泉嘛，所以当我在游泳池的旁边的时候，我就想起小时候在水沟里面玩水的那种情景，所以我会连接到我小时候创作的那个生活的那种状况，所以我把小时候的梦想就跟这个。那个啊，诗作结合啊。那像有的人会认为出国旅游写诗很难，不会，就是说只要你心中有一些情愫，有一些感觉，然后你因为你离开故乡以后，他可能会想到故乡的事情嘛。那人家说触景生情，就是说你看到某一个情况的时候，景象的时候，你可能是会跟你的经验里面的东西做连结。他说这个时候我就想说，哎，我在。游泳嘛，游泳受罪就是游泳哈啊，所以在游泳过程里面，我们会想看到景色，那想到一些啊以前的事，然后现在的状况，然后就把它呈现出来。前面是写景，那后面是写感觉啊，两段就非常方便。所以像一般在创作的时候，会希望在结构上面有一些区隔吗？当然，因为诗的创作它是必须要言之有物，又要言之有序。所谓言之有物，是说你写诗不能够只是写一些愁绪，你要有一定的点，然后你介入的时候，比方说你现在写小时候的生活状况嘛，那个游泳的状况，那你就比较把你小时候的情景介入进去，哦，是这样。所以这一次是用颜色去哦，当然这里面天空有颜色嘛，哈，然后你看到你到希腊去，你就会看到很多的墙壁都是白的，那蓝天的，所以有一个诗人他说天空非常希腊啊，希腊到底是什么东西？就是蓝天，非常的蓝的一种天，没有云哦，所以像这个就是天空非常希腊，哎，所以这一首诗的部分，老师有希望告诉大家什么吗？我就是说啊，其实文学就是产自于生活里面，所以只要你在生活中随时注意，随时去做一些想象，你就可以写成一首诗。不管你做，你吃饭也好，你睡觉也好，你游泳也好，你在散步都可以创作。所以创作是来自生活。秀水，靛蓝色的天，白白色彩的壁边，池中细汉狗仔底彩色的网。水内底影，浮浮沉沉，一粒水泡，一款人生。